凤林镇长林建平一再强调，照顾独居长者送餐服务，在共餐厨房成立之后，为偏远地区的三龙里开始免费送餐的服务，由公所调配适合长者均衡饮食的食谱，并使用在地新鲜好品质的食材烹饪，统一配送，加量不加价，供应各文件站的共餐。凤林镇长林建平指出，凤林镇的共餐厨房由公所专为长者进行食材的调配，并协助健康站中午共食的料理，镇公所统一配送食处的健康站，照顾400位的长者的营养，并且能够另外提供独居以及身障者的爱心便当，照顾长者与弱势者，创造共餐厨房的正面效益。辛苦的厨根，让我们健康站所有的老人家都能够获得他们喜爱的一个午餐，这些的努力都是你们大家一起来完成。那今天呢，跟主席特地来看你们，希望在整个制作的过程你们的环境，那我们的食材尤其是我们的薪资非常辛苦，那我们所有的食材都要在地的人采买，在地采买我们自己制作我们可以在食安的上面我们公所做了一个很大的一个把关让老人家他们的共餐，然后在菜色在食品安全上面我们尽了最大的一个能量在那边你还基本上你该共餐厨房那边该饭包饭包啦食处的健康站让长者享用快乐的共餐环境，让长者走出独居或是单独一人的生活环境，彼此来这边可以聊天，可以交流，做运动，这才是他们来最主要的目的。来到健康站就像走入了一个大家庭，大家可以一起闲话家常，游戏活动，增加人际关系的互动，让长辈吃到营养也能够感受到幸福感。记者林杰，凤林镇采访报道。